开始了吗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谁呀？我来直播啦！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今天要带你们玩点不一样的东西。猜猜我现在在哪里？猜猜等一下你们会看到什么？哎。好，你们都进来了吗？你们准备好，我们就开始了。啊，调整一下。好，我们准备，我们要出发了。看看现在有多少个人啊？现在有，好像已经有几万人在看了。那我们出发喽。今天呢，我要带你们来看一下。今天晚上我们要开演唱会的五棵松场馆。好，现在呢，我刚刚是在场馆入口走进来，接下来呢就是你们即将坐的地方，然后我的后面就是，哒哒，哎，就是舞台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就是内场的座位，这个部分呢就是下面看台的部分。啊，我个人觉得看台的部分也是非常的舒服的啊。这个观影感也是很不错的。看，我现在站在这个看台的这个位置，然后看这个舞台上也还是位置还是不错的。好，那我现在打算找一个随机找一个位置，我们找一个，我看看啊，其实看这个内场啊，一共只有20多排，我打算随机挑选一名幸运观众。我在这儿，哎，我打算随机挑选一名幸运观众啊的位置，不是观众的位置。好，我现在来到了，我现在来到这第几排啊？这第11排。我现在选了一个11排的，哎呀，你整这高科技的，天旋地转的手机。好，我们选了一个11排的17号啊，你们看到了吗？不是11排的7号。我坐在这儿。然后呢，拿起，哇，这个荧光棒怎么还是拴在这个椅子上的？哦，它可能是为了防止你们把这个荧光棒带走，所以它这个荧光棒呢，它就是固定在这个椅子上，所以它拿不下来啊。文明观看啊，然后不要把这个荧光棒给拆了。好，我给你们感受了一下我现在的这个视角，然后呢看一下大屏幕。哎，这个大屏幕现在在播放我的一个小片啊，等一下呢你们入场的时候也会，哎，这个手机简直了，你等一下你们入场的时候呢，啊，但是呢我希望你们等一下检票入场的时候呢，不要太过的拥挤，要慢慢的入场，不要争抢啊，要有秩序的入场。啊，我觉得目前的这个视角非常的好，嗯，看舞台也是看得非常的清楚。然后呢，我旁边你看。还可以坐这么多人，我现在是在7号的位置。嗯，我觉得看演唱会呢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。你们今天跟谁一起来看演唱会呢？一定会成为未来在你们回忆当中一个特别特别值得去追忆的事情，而且我相信在很多很多年之后呢，
你们也会记得今天跟谁一起来看的演唱会呀、啊？演唱会上你们聊了什么呀？说了什么话？你们是朋友也好，是亲人也好，还是爱人也好，都会成为你们之间的一个话题，然后会在很多很多年之后呢，一直跟随你们，成为你们的一部分。嗯，我也非常的荣幸啊，能够成为你们回忆当中的一部分。所以今天呢，我想在我们最后一场魔方世界巡回演唱会的终点站，做一个这样不一样一点的直播，然后跟你们一起分享一下我在开演唱会之前呢，坐在这个观众席，感受一下你们的视角，感受一下这个看演唱会、看自己演唱会的气氛。有我呢，是不是还挺特别？我们接下来呢，继续去下一个地方。哎呀，这个手机怎么老是……哎，帮我看一下这个手机怎么它老是乱动呢？哎，好，来了。下一个地方就是后台了，我相信你们一定非常的好奇我们演唱会的后台是什么样子。走吧，去看一下，这里面有点暗啊，后台就是会有一点暗。好，这个后台里面都是架子，然后呢，这个是我的抢装间，你们看得到吗？抢装间，你们跟我进来，进来，进来，抢装间。抢装间上面有，每一个造型的 look， 然后这个是我马上要穿的这个小怪兽的战袍，也是出场的那一件。然后后面这些呢是。后面这一些是今天舞台上面的一些衣服，然后有一件是返场的 look， 是我看你们在微博上面留言呼吁声最高的一件，之前我也答应过你们说，可以做一件衣服的返场嘛，对不对？所以，哎，没看到啊。你们发现了吗？是哪一件？对，就是这一件。这一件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从这个抢装间出来，我们就来到了我们的乐器的地方。乐器的地方呢，今天准备了三把可爱的小吉他，看到了哈。然后呢，我们的设备依然是 Marshall 的音箱和我的，好像从来没给大家看过我的这个后台的设备，对不对？因为我的设备没有在舞台上，每次都是在后台调试的，所以每次吉他的音色呢也都是在后台调好的，所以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可以看一下我的设备，其实是一个我常用的一个 pedal board， 然后上面是几颗我常用的效果器，有点暗了，效果器，这颗每个效果器，每一颗效果器都有它的名字啊，这个。就是 Vox 的一个红色的，然后这个是一个 Boss 的，也是一颗失真效果器，我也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见。然后这个是
这个其实是一个 noise cancellation， 就是一个就是没有噪音的。然后这个是一个 EQ， 这个是 delay。对，每一颗你们应该都见过，我一直用的这些设备。好，进到常用的这个音箱里面去，然后到我的吉他。等一下你们就会看到这些吉他的表现了。哎，我要不先试一下，对不对？我先试一下这个，拿一下这个。我们先就舞台上见了。